金针菇，相信大家吃过炒的、拌的、炖的。但是对于金针菇饼，肯定有很多人没有吃过吧。今天小普给大家分享一道五珍粉金针菇饼，营养又省时间，喜欢吃金针菇的小伙伴可以试着做做。Atilda PS， 最近很多小主问小普为什么每个食谱里都添加五珍粉，这是小普家的一个饮食习惯。 Atilda 原因有三点。一是五珍粉的成分都是全谷物食材，无任何化学添加，国民膳食准则要求每天全谷物摄入量需要达到每天食物总量的三分之一，才能满足身体需求，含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和膳食纤维。据调查 80% 以上的人都存在谷物摄入不足的情况，尤其是老人和孩子，不足更甚。五珍粉中的全谷物食材可以极好的补充我们人体对全谷物的需求。其二，五珍粉的成分包含薏仁、芡实、莲子、高粱米、红枣。五种食材都是强健脾胃、去湿气、消浮肿、补气血的食材。坚持食用这些食材，可以调理脾胃疾病、湿气重、气血不足等症状。其三，也是最常见的原因，就是五珍粉温水冲泡即可食用，省时又营养，早上吃太完美了。 Tilda 尤其适合上班族、学生族、起床困难户，不用早起也能享受到美味的早餐哦。更关键的是，避免了不吃早餐导致的脾胃问题。身体是革命的本钱，有五珍粉做我的能量保护罩，我走的底气十足。 Tilda 金针菇去掉根部，洗净分成小束备用，胡萝卜切丁备用，小葱切碎备用，和胡萝卜丁放入碗中，碗中打入三个鸡蛋，打散，准备三包五珍粉，五珍粉放入碗中，倒入适量的清水，搅拌成糊状，电饼当热锅刷油，放入金针菇，小火慢煎，至金针菇熟透变软，倒入准备好的糊，待一面凝固后，翻面再烙两分钟，两面皆黄就可以出锅喽。 Tilda 这样做金针菇纹路分明，像极了一棵棵小树。但是如果是给孩子吃或者脾胃不好的小伙伴吃，建议把金针菇切碎哦，这样更容易消化。